哦，这一个主卧室的空间真的很温暖，而且你进来会觉得心情立刻平静。对，因为打开这个主卧门的时候呢，在衣柜的侧面我们做了一个缓冲的展示。那为了从外面带到里面呢，唯一有一个金属的地方，就是在这个展示架上。那在展示架的底下，我们架了一个木纹的矮柜。那再加一些层板呢，它是有一个很好的转景。跟展示的作用，对，所以外面到里面的空间，我们用的唯一有连接比较冷感一点的材质，就这个金属架。对，这个金属架。那进来以后呢，我们有一些大量的一个木皮呢，就是去修饰的，衣柜啊、衣帽间啊，还有床头啊，这样一起把它结合起来，有一个整体的视觉效果。那我想搭配这块木纹啊，床头这块是绷布海皮，看不太出来，好像布哦。它其实是绷皮，那皮的话是为了好清洁，皮革它可以容易清洁跟那个防脏嘛、防污嘛。可是我们希望它的温润感，所以它是选了一块像布的皮，有点提花布看起来哦。对对，然后再把它做一些分割啊，剪掉线条啊，然后让它纹路跟线条在木皮的分割是在一起对到对回来。我在想说，女生最在乎主卧室应该是梳化妆台。你的梳化妆台我觉得很棒，因为可以用的那个台面的腹地范围好大。对，因为我们把那个电视主墙的台面呢，跟化妆台整个是一个一体的结合。那一体结合起来之后呢，它就可以有很大的延伸感。对。那再来的话就是说，因为我们是放在整个床尾的电视墙是同一边。那同一边的时候呢，它那个地方其实它还有一个窗。那唯一能够做化妆台那个位置有个窗，我们的镜子就是变成是隐藏的拉近。就是它可以隐藏起来之后变成是原本的窗，那也要用的时候就拉出来当做它的镜面使用。那窗户也不会被遮住吗？对，也不用再去封窗，就跟我们在玄关一进来那是一样的一个概念。对，一样的概念，是的。对，那在软装的部分呢，在这边呢，我们也不再用石材了，所以在整个床尾的这些柜子呢，我们用了一些就是白色烤漆就把它处理掉了，很简洁的就完成这样的一个视觉效果。那在电视主墙的部分也没有石材，我们让电视的主墙的表面贴材呢是选一个像麻边的一种壁布。那让这个麻边壁布跟我们的软装窗帘窗纱呢，它都是有麻边效果一起结合。那它会有那种就是那种很简洁五星级饭店的那种房间感。 OK， 所以空间的质感也会相对的有一个整体性。是，说真的，今天看到这个房子啊，我们可以告诉你，现代感的空间即使它使用大量的石材啦、玻璃、铁件，可是只要这个运用的设计手法得宜，它还是可以呈现非常温馨的居家风格。对，没有错。在冰冷的建材与温润的木皮中，妥善的拿捏比例的运用，搭配灯光，呈现空间温润又利落的氛围，让屋主有个极简乐活的度假空间哦。